昨天加了一点点东西哈，一个游戏啊，如果是一个游戏，那么它至少有声音跟那个动画是吧？以前一开始也一直说的那个动画哈，所以给它加了个游戏声音，游戏声音好加了有点，这个应该是俄罗斯方块的一个早期的一个背景音乐哈，还有就是说加了一点动画声音呢，这声音有三个哈，一个背景音乐，一个是快速下降和一个一个什么来着？和一个消航，是吧？这个声音可以大一点，加了点声音，是吧？有声音哈，和消航啊，还有动作，对不对？动画，我一直说一开始说那个消航要有点动画，现在终于加上去了哈。但是已经发现了一些问题，很奇怪的问题。动画应该能看得到。那我先说一下这个动画。其实他们这里我用的是一个缓动系统啊，不是它那个，不是那个动画哈。它里面有两个，有一个专门做动画的一个，这有动画编辑器是不是？我感觉这个东西用起来有点 low。当然它也差不多啊，它操作起来也是一样的。那怎么开始操作呢？选中一个节点啊，它为某一个节点 node 为某一个 node 添加一个动画，知道吧？没有，动画去了，一组件啊，你随便保存一下。动画的话，放个目录吧。这个以前我在做那个找不同的时候，我有做了一个演示嘛。这个演示里面，就有那个，它的动画是这样的哈，它是给某一个加一个属性的一个变动，意思是一样的，就是说所谓的动画就是把这个 node 的里面的一些属性的一些变化，是吧？多少时间给它设一个什么值，是不是？这个东西。但我们今天我用的是那个缓动系统啊，至少感觉蛮智能的哈。它叫缓动系统，就比如刚才那个消航的时候，把那个点那个小方块给飞掉，是吧？小方块会飞掉。看一下 ，OK， 我们来2行，是不是？小方块会飞掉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代码，小方块飞掉。所谓小方块飞掉嘛，就是说我在销毁那个小方块的时候，是不是让它有个动画？那我就不是把它销毁了，而是让它做个动画。做完动画以后，让它自己给自己销毁，对吧？是这么个意思啊。就是说有一个动画，我这个动画我方法名字叫 Go Away， 是吧？走开，是不是？就说你已经可以结束了，然
后它就会随机挑一个动作哈，挑一个动作，然后挑了一个动作以后，两个动作，你可以做很多动作哈。我挑了两个动作，所以你就会看到有的是，你看，哎呀呀，不对，没有过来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又收了。来吧，开，是吧？有些是飞出去了，有些是旋转一下就消失掉了，对不对？这两个动作哈，但是每一排里面，我希望它是统一的，我们要改一下。原来是这样的，每一颗它都有自己的动作，啊，我现在设计是每一颗都有自己的动作。那理论上我们只要做一件事情，这个就是说我用随机的嘛，一就这样，二就那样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这里随机数是在这里生成，那我希望这个随机数从外面过来的，是不是？外面过来，那我们决定权就不在这里了，是不是？那么我就可以让一行一行，然后消是在这里消的，我让它 go away， 对不对 ？go away。那么我们这是一行，对不对？消这一行，那么我们就先决定这个随机数，是不是？决定这个随机数，然后传给他。那么这一行的动作是统一的，是不是？动作是统一的，然后四分开去的话，这个还是随机的啊。但是它至少大家的样式都是这样的，四分五裂的跑出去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刷新一下。我希望那个声音，有些系统里面他说了，这个声音不是所有系统里面都能正常播放。什么情况能播放呢？你在这个页面有操作过才能播放，所以第一次打开的时候，这个声音是没有的。等一会儿我们放到按钮里面去，这样的话永远都会有了，是吧？好，我们看一下现在的消行是不是每一排都一样的？这一整排，我们现在就说这一整排是不是啊？我希望这一整排它的动作都是一样的，要不就全部变小，消失掉，要不就是叉够是跑出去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啊，下降，歪了，出错了啊，收，出错了，它就消不出去了，是吧？这个没有，对不对？这个我们是引入了一个外部的一个随机对象哈，对吧？这是小问题啊。哎，这又是四分五裂的跑出去了，是吧？对，这个就是集体变小，是吧？集体变小了，出去，这又是集体变小。耶，这个是飞出去了，对不对？又是飞出去了，对不对？
飞出去，我也希望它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飞出去，再给它暂停一下。飞出去，我也想让它变得更有意思一点。飞出去，也可以变小一点嘛，是吧？我这个叫我用的是 by 啊，还有一种是 to 是吧 ？to 就是说绝对的，这里面应该有说明哈。看看这个 to 的话是添加一个属性进行绝对值的移动，就是说我 to 什么角度180是不是？那么它就把角度转到180，是不是？然后 position 的话，如果你给了这个 position， 那么就是说我会把坐标移成这个 position 啊，并不是，而我是用 by， 就用个增量的方式，什么意思呢？你给我的那个值就是用来让我偏移用的，是不是？是吧？然后我正负理论上都是随机的，是不是？然后我取0到9，也就0到8的随机数，是不是？余上2，那不是0就是1，对不对？那如果等于1，我就是用负的，是不是？又随机的一个值，是不是？如果是正的，那我就如果是0，那我就随机到用正的去随机，所以它就4个角都可能，是不是？都有可能出现。然后宽度、高度呢，不就说距离呢，也是个随机的，它至少有距离哈。80宽度80最低，100高度是100最低哈。我都给它打印出来了，刚才游戏当中应该能够看到，是吧？你看负的、负的、负正的、正负的，是不是？这个有点大哈，800直接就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是吧？其实如果我们想看得仔细一点，理论上那不用让它跑了这么远，有的时候是不是？是吧？基数要是要有的，但是高度不就是说那个最高值不要这么大，是不是？还有呢，我希望它也有一点的角度变化，这里可以放很多哈，同时有很多的。不是角度啊，我是想让它有大小也有一定的变化，就比如变小一点，是不是？小多少呢？小0.4吧，好吧，小0.4，至少我能看到，是吧？这里的话，我直接就把它变小嘛，所以就转了很多。那角度呢？像这个角度不够，是吧？240度。是吧？旋转角度正转240度。这个位置呢是这样的，我旋转的变小，然后让它位置移到它自己的中心点去，不然的话它就会在一个角落里面变小，是吧？所以我让它在中间位置变小，用这种方式。下面它还有一套东西，我没用过啊。我不知道它后面这个叫什么来着？结束的一个，我看一下啊，随便找一个。它这边有eason，我不太了解啊，不知道这eason到底啥意思。eason是缓和啊，缓和。大致呢，我是这么理解的，就是说，你不要一下子就给我动画结束就结束了，结束之后还有一个过渡，是不是这意思啊？我们看一下这个缓和有多少东西啊？没有，这样有吧，是吧？看一下缓和有多少东西。好多啊！这要平方曲线缓路函数，平方曲线，啥意思？不明白。正斜曲线，正斜应该有个弧度的，这个就是说有快有慢的，并不是一下子的，对不对？缓路
我们看一下到底是啥个样子啊？我们这个时间有点短，我们这个操作时间是有点短啊。正弦曲线，它这个动作的话要另外起一个参数 EASING， 是这样的。我们看一下它下面有没有例子啊？给个例子也好吧，真是的。木有，我们再去别的地方看一下，是吧？我干了什么？还是不对。平滑效果怎么用呢？它没有，我记得我看到的时候好像是这么用的，它就是不给个例子啥的哈，有点超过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有例子了，by 又没有了。我记得我刚才看到过例子的，上哪去了？找的是什么 ？TWEN T 在这里是不是？这里有例子，有例子吗？它不让我打开，哎，啊，它是第三个参数，对不对？它是这个是不是跟我们复制一样的？是的，是吧？正弦曲线，我们都来一点吧，都来一个。但是我这个我不想要正弦曲线，是不是？我要换一个 EASING， 网页还这么卡。看一下有哪些啊？缓入、缓出，这是缓出，对不对？理论上缓出就是说变淡吧，应该是不是这样？我们试一下这个。好啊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那我们动画时间给它延长一点，看得更明显一点。哎呀，找不到，再看，它有个变缓这个过程，是不是？有个变缓的过程。啊，它是这样的，我发现了一个道理，它一开始快，后来变慢。一开始就是说，这种是一开始快，然后变慢，所谓的正弦。正弦函数不是这样，是不是这样？我们画两个坐标轴。
那种正弦函数应该是吧？这样的是不是？是吧？因为有个变快变慢的一个过程啊，并不是，就说我对这个值的操作，它并不是一下子到位，或者是平滑的到位的，它是有一定的效果的啊。这回正对我们来说效果就不理想了啊。回正也就是你改变 x 轴态，最后结束的时候我就一下子加一点，一下子减一点，来回震动啊。这就是动作哈，平滑效果，应该都是平滑的效果，默认。介退效果还是说都可以试一下。这就不是了，这个不是说写程序，我其实一直没有去弄动画，就是有点不想着手这个动画这个事情。还有音效的事情啊，音效的话，我跟我不是有个公共的资源加载嘛，先给它加载了，然后播放嘛，先加载播放。然后我本来没有音乐这一选项，我现在音乐加了3个啊。加载还是这里的加载类，它加载呢是这样的，它类型叫做audio clip 到处用到 clip 到底啥意思啊？短片啊，片段。音频片段啊，这就是音频片段是吧 ？Audio clip 是吧？有音频片段，然后我调的文件大小都比较小啊，只有最大的背景音乐只有30多 K 吧，好像 MP3 格式，然后把它放到那个里面去就行了，放到那个 resource 下面。放到 resource 下面的，我放到这里面，放到音乐目录里面，啊 ，texture 素材的一个，然后这个拿来直接播放就行了，播放呢是在这里播放。加载完成以后，在哪播放呢？我在start的时候播放了吗？没有啊。我忘记了哪，应该是进入页面 music， 我看一下 music 在哪？哦，这，哦，这个不是，这个是那个背景音乐，就是下降，快速下降的时候给它来个背景音乐，不是。找个 music 硬降消行，不对，那么可能是在那个里面，不在这里的话，应该就在场景里面了。场景是 game local， 是不是？背景音乐在这呢，是吧？我在场景里面放了一个背景音乐，是吧？理论上我不想在这放，是吧？为什么在这放？我觉得这个放不太合理啊，对吧？我在这里点开始的时候，可以吧？因为我这有些浏览器它有要求，触摸过屏幕以后才会播放，是吧？那我就是把 Clink 世界 Start 的一个世界哈。start 对不对？这个 command 就是 start， 就是前面发过来 start 的命令嘛，是吧 ？start 的命令。那么我们在这里放个音乐，可以吧？背景音乐，甚至我们可以在界面里面加个按钮，可以禁用背景音乐。拿到这个 ID 号以后，我点一下禁用那个，点一下另外一个按钮，
我就可把音乐给停了，是不是啊？或者我再判断一下是不是本身就禁用的，我就不开始，对吧？好了，我们现在看一下，这个是这样的哈，这个是一个它的一个播放引擎。它播放有两种方式，一种就是说在把资源放到界面里面，它有一个组件，我们看一下那个组件啊，叫什么名字啊？诶，有一个什么东西呢？物理组件，它这个组件好像也可以放，听说可是需要组件 A 开头的嘛，是不是 ？A 开头的。其他东西在这里，这个动画啊，就这个 audio source， 然后我们把那个背景音乐，这个音乐是不是啊？它也是 audio clips 是不是？我们给它拉过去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还甚至可以让它加载的时候就播放，对不对？是吧？这个是循环播放，这个是预加载，预加载，加载的时候就播放，但是屏幕要点一下它才会那个播放。play， 这样吧，循环播放就不要了，我们试一下，它会不会自己就播放？可以的哈，我啥没操作是吧？然后我们等一会儿等。哎呀，真慢，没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 Start 按钮是我们加了，对不对？也会播放，是不是？这就是声音跟动画，今天主要是简单的复习一下哈，我整理一下昨天做的这个东西。中间呢，我们还要发现了一个问题，要玩很久哈，玩很久才能够看到这个问题。感觉移动的动画这个移动的位置不对，后来我检查了很多遍，移动的位置是对的。还有一个有两个问题，这个移动的位置不对，我们先搁置一下。还有个有意思的东西，当然我解决了哈，因为我之前一直都有看到，他有一句话，官方说你调用了 Node 的 Destroy 是不是啊？方法，它不会立马就关闭的，不会立马就销毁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 Node 吧。Node 里面有个 destroy， 又没反应了来了 destroy 是吧 ？destroy 销毁该对象，我们看一下销毁对象并释放所有它对它对象的引用，实际销毁操作会延迟到当前正渲染前执行，不会真正的立马就执行，知道吧？它不会立马就执行，从下一帧开始该对象将不可再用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在该对象之前，在访问该对象之前用这个 cc 也是 void 是不是？看下这发音是不是叫 void？ As valid 是不是也是 valid？ 是否可用？但是它好像 Node 它自身也有一个也是 valid 属性，Node 会有自身
会有个 isValid 的属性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拉上去了，看一下也是，看到没有？该对象是否可用？被 destroy 后将不可用，对不对 ？destroy 这个方法调用以后它也不可用，这两点很重要哈，因为说一下为什么重要哈。我前面一直觉得，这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什么时候销毁跟我什么关系啊？其实是有关系。以前我们这个就消行这个事情是吧？我们把那个 deposit 整个传过来的嘛，所以我们就直接重新画一下，就是说差量哈不一样的那个色块，我给它画一下，对不对？就解决问题了。而我现在就不想画，我是想用这个 nice 就消了几行，我就一行行给它做动画给去消掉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这个时候就碰到一个问题，我画个图，我们就截个图吧，随便截个图来用。就比如这个，等一下我再重新截一个，这样好看一点啊。比如这么下来以后，下面两行就要被消行了，对不对？而我不是通过擦亮把这些东西都重新画一遍，而是把它给上面往下拉移下来，然后把这要消了给它动画，给它先动画后销毁，对不对？先动画后销毁，刚才讲漏了一点。先动画做完了之后，我让它来个毁掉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也给它一个毁掉，是不是？把自己给销毁。为什么可以自己销毁自己呢？因为它不是在下一帧执行前才销毁，所以它只是做个标记而已。这个destroy只是个标记而已，是吧？所以是可以在自己内部给它调掉的。然后我把这一行没了，把上面拉下来了，是不是？我这一行我给它 destroy 的时候，对不对？甚至这个 destroy 的 destroy 它还没有真正的 destroy， 它还有 0.5 秒的那个呢，是吧？还有一种就是说，我们是为什么先登录，对不对？我们有一个game 的 deposit， 这个先发过来了，才发过来，对，ERSE 的event，是不是？这个先发过来的，他做了件什么事情啊？他就是说把我这个长方形，对不对？把我这个长方形先放在 deposit 里面 ，deposit 就是这个东西叫 deposit 吧，放在那个 deposit 里面，自己还能消一行，放在那个 deposit 里面了哈，然后把画面传给我们，然后我们通过擦亮给它画了一下，对不对？画出来了，是不是？等我们画好之后，它才开始判断，发现消行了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们就开始消行。这个时候它还没有替换的那些东西，本来这里都是白的，是吧？这4个是不是都是白的？都是这种东西，是不是？然后它给它替换完以后，其实它旧的它还没有销毁。它只是标记成了，就说后面有一层，它们只是8个叠在一起了吧，4叠在一起了吧，也是valid，是吧？它只是标记的 is valid 等于 false， 是吧？还没有销毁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已经开始，我做什么事情了？我是取到这个点，我通过名字去取的，取过来以后。就这是吧？我取过来以后啊，就最关键的是我通过名字去取的，是吧？通过哪个函数去取的呢？我刚开始，叫 get， 哎呀，
还是 node 吧，node 里错了，这什么 node 不是，node 是吧？我去 ，node，哎，这不是我电脑卡，这是他的网站卡，是吧？这个函数嘛，卡呢，我估计也是因为这个引擎，我感觉应该不错啊，至少这个微信小程序给它放在第1位了，是吧？我们看一下这个啊，这个里面有一个 get child by name 是吧？我们看它的源代码，是这个啊，是吧？看一下它的源代码，它怎么取的？哎，重新点进来吗 ？by name 是吧 ？by name， 哎，这个是吧？它是从0开始，一行一行的去找，不是一行一行的去找，从我这个元素里面所有的 child 里面去找，还要从前面开始。而我们的特点是什么？我们后面这个是把前面的标记针要删，它是个数组，对不对？我们这里整个这个 node 就是说整个是一个 node 是吧 ？node 里面一个一个小色块是它的 child 是不是？有很多的 child， 我数了一下，204个。正常情况下204个 child， 而我们只是把前面要消掉的给它标记成，是吧？是不是？标记成 false 还是 true？ 然后没有消，还没有消呢，我们把新的都已经加进去了，我们用 and child 是不是？我们都已经给它加进去了，这个时候它就会变成这个总数号，就比如我们加了4个进去，它就208。然后我们取 get name 取的时候，用 get name 去取的时候，它取的是第一个系以那个的，知道吧？已经标记成无效的那个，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因为我们要销毁，因为这个是新加的那个东西是吧？已经加入了以后，我们才要给它这2个嘛。我们这2个是用来销毁的，是不是？是吧？这2个我们是要拿来销毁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这2个是新的，这2个刚加进去的那2个，而我那个 get 那个 name 是吧？就是说这个方法它取的是前面那个第一个，取到了就给我返回了，你看到没有 ？name 相同，取到就给我返回了，所以不符合我们的要求，是不是？最后我发现这个屏幕就不对，而且那个标记成 is valid 以后，是不是？你操作完以后，你就操作了一下，它就不消失了。所以它里面的节点，这里面的节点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我也觉得奇怪，怎么会越来越数量会越来越多？而且这个没有拉下来，因为 invalid 以后你就拉不下来，拉也拉不下来。然后这个要消行的话，它的顶部就比如这个就比如这个下面2行没了，那么把这里全部拉下来，对不对？但我没有取到这2个。我没有取到这2个，对吧？所以，因为我取到的是它后面那2个白色的那个2个，所以就导致了没有拉下来。它这2个东西没有拉下来，然后呢，后面这个好像也会消失哈，消失了一个还是多个，最后变成一个白色的块在那里。我说这种我们这个叫做空白块，是不是？它里面有一个白色的块，就背景的那种白色，我觉得好奇怪。真的是检查2个小时才弄明白了它这个销毁的这个机制的作用哈，所以我就改了一下，知道原因以后改起来就方便了，是吧？我改成什么了呢？我自己写了个方法get all child by name。其实理论上不需要这样，我该获取一个有效的，但有效的也有可能2个叠在一起嘛，是不是？
然后我就说调用自己的方法，把所有的都取出来，是吧？你无效的也取出来，这个是有效的哈。只有当它是有效的，我才会去操作它那个割完位，是吧？把它给飞掉，是吧？踢掉，对吧？这里也是一样的。刚才讲到哪里了？然后这个就是最大，也不知道最大，最要注意的一个点，还有个问题。这个问题呢是在这里，小程序这里。等到小程序声音也可以正常了，等到你那个光速就运行的比较多了，然后重新 restart 了一下以后，是不是啊？这里被卡住，被下面覆盖住还好，开不再出来。但是呢，一旦你重新 restart 以后，下面都清空了以后，你会发现这里的格子没有对齐。这个地方就觉得好是奇怪。后来我甚至再仔细的看了一下，这个叫什么？这就 Web 端的，是不是啊？其实我重新restart了一下以后啊，你看一下，这里还好，因为我们的分数得的还比较少，就移动的比较少。你看这一排主要是中间集中在中间，它会有一个位置的移位。而我看了一下计算啊，它的移位移的很厉害啊，你看。但是你说，按理说，你说移位的话，那应该这一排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它每一个都不一样，这一点实在是匪夷所思，真的是匪夷所思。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，可能是跟引擎运行效率有关。引擎真的引擎跟运行效率有关，可能这里比较卡，我也觉得这里比较卡，所以它问题就严重一点。它呢，这个呢，我打到了100、200多分的时候，我才发现会有这样的一种情况。这里呢，它就会这样的情况。这个如果是真的是引擎的问题的话，那么我们只能用一种弥补的办法，是吧？就比如重新开始的时候，我们至少在重新开始有 restart 的时候，我想给它那个整个面板清掉，重新画一遍。这样的话，就重新开始就不会这么难看了，是吧？但我不知道，现在不知道是不是引擎的问题啊？如果谁知道的话，到时候我看一下，到官方的论坛去问一下，到底是不是引擎的一个问题。加入动画以后可能会有这样的问题，如果没有动画，会不会就不是没有这样的问题？动画应该也明白了哈，我就是要消的那一行给飞掉，然后把这一行之上的所有行的用动画的方式给它移下来，是吧？移下来之后呢，在最顶上再加一行，还有几行我就加我要消几次就旋转几次吧，是吧？所以我总感觉这个动画还少那么一点点啊。正弦函数，我刚才是在这里的时候有一个下降的这里没有给它动画，对不对？这里理论上也可以给它一个动画，让它先降的快一点，再降的慢一点，是吧？EA Sigma 就是这样的吧？复制一遍，不用 Alt， 我用 In 是不是？效果会不会更好一点啊？这个刷新我只要打开这个就行。
处于激活 Fox 状态，它就会给我刷新啊。然后两个音乐一起放了，现在，所以先把背景音乐等一会儿给它去掉。哎呀，放错了。你只有2行啊。没啥效果，我总感觉没什么效果。哎呀，马上就要来了，坚持一下。感觉有那么一点效果啊，不明显，因为时间太短了。好吧，这动画完成了啊，动画跟音效应该可以了啊，还有一些不完善的东西，那个这是后话了啊。下面我一直想着，如果这个游戏做出来太单调了，就没有意思了，对不对？这游戏是不是太单调了？啊，当然对战还有一点效果啊。那对战我还没做嘛，我想把基础弄完。那什么东西呢？魔法，到时候开一下，魔法会不会更有意思一点？比如我在某个位置，或者多少时间内消了几行，就是说多少时间内得分多少，多少时间内你连续消个3、4行是吧？我可能随机会给你发一个技能，发一个技能，有些技能是 buff 的 ，buff 知道，玩游戏的人都应该知道 buff 啊，我程序里面 buff 叫缓冲，是吧？有给你一个 buff， 这个 buff 呢可能持续个2、3秒，干什么呢？有些是不好的 buff， 就是说，别人敌人给你加的那种 buff， 会让你的那些后面的行，这里可能会丢失是吧？丢失几个色块，是吧？还有些 buff 呢可能会让你行消掉1行、2行，可能随机消掉个1行、2行，对不对？还有些 buff 呢，可能就是说让你速度加慢，是吧？但是你怎么获得呢？一是通过得分获得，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说我会在某一个块里面加那么一个，就或者说在某个坐标吧，加那么一个，只要这个坐标被销毁，就这个坐标位置被销毁了，被消掉了，那么你就会获得这个魔法，对不对？这样获得这个技能嘛，有些技能是 buff， 有些技能是不是 buff 了，有些技能是什么呢？有些技能就立即生效的，直接随机去掉几行，是吧？有些是多少时间内有效，就是说多少时间内积分翻倍，是吧？这样就会很有意思啊。好吧，今天到这里。